才从广州番禺区开过来新款奔驰 GL1，4年不到，前面的空气减震就已经塌下去了。像这么新的车子，在4S店换一个接近2万块钱，属实有点浪费。像这种情况，只要你不异响不偏硬，我们都可以高质量的修复回去。同时后面也塌下去了，它后面减震器跟细胞是分离的，我们可以单独的换一个原厂，价格却不到4S店的1/3就搞定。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看一下我们如何修复。首先将减震拆开，分离机芯和气包。减震漏气的问题主要都出现在气包上，让我们拆开看看是哪里的问题。就是这个皮囊上的洞导致了漏气，只要把损坏的皮囊换新，再用专业的设备将减震扣压回去即可完成修复。您既然看到这里，不妨点个小红心，给师傅一点鼓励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换新还是修复呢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